我相信远近不如近邻，还有下级下远，这是我的梦想。中国队里面终于有国际伙伴。离开爱到念佛寺时，我看到旁边有条小路，很适合徒步。于是我沿着这条路漫无目的地走着。那天的天空很美，微风拂面，晴空万里。我打开地图，发现了周总理的足迹。半路我来到了一家小餐厅，点了一碗牛肉盖饭。店家说旁边的小礼物可以随便挑一个带走，留作纪念。京都的乡村宁静而温馨，光是路过我就已经感受到了幸福的味道。穿过竹林，我看到寺庙里摆放着很多小熊似的摆件，看到它们沐浴在阳光下，伴着青草的芳香，微笑的样子让人不自觉地感到轻松愉快。下山的路上，我被一家店吸引了眼球。咦，这不是我刚刚看到的小熊吗？原来它的名字叫做 Skalakitaru， 用于提升财运的。离开时，我注意到店外摆放了一些雨伞。离开小店往前走了大概5分钟，风云突变，一朵乌云飘来，雨开始一滴一滴地跳落到地面。这时我才明白老板的用意。等待了40分钟，老天爷还没有要停下的意思。于是我决定在雨中前行，一定要找到周恩来总理的印记。穿过了一片荷花池，又穿过了一片竹林，终于看到了周恩来总理纪念诗碑这块指引牌。一块巨石浸泡在雨水之中，雨中阑珊，我找到你了。诗碑下面则是中日友好缔结条约纪念碑。我跑到旁边的小木亭里去躲雨。突然，一位老爷爷递给了我他的手帕，示意让我擦掉身上的雨滴。他说：“今天你来了，周恩来总理很高兴啊。今天他终于不孤单了。疫情之后，很少有中国人来这里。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让我跟你讲讲周恩来总理的故事吧。”
周恩来总理在1919年2度游历蓝山，并在此处留下了《雨中蓝山》和《雨后蓝山》2首现代诗。爷爷说，我啊，每天都在这等有缘人，想跟他们讲讲周恩来总理的故事。话音刚落，天空突然放晴，就如同1979年4月16日邓颖超率团访问日本，为诗碑揭幕天空突然放晴的那一刻一样，我们的心传到恩来同志那里了。但是没想到，等到邓颖超女士讲话的时候，雨就停了。邓颖超先生走出这个帐篷，靠近这个石碑，刚讲了几句话，突然云彩就揭开，阳光就像那个歌一样，是一线阳光嘛，就射向。邓颖超先生说：“大家去看，我们的心传到恩来同志了。”一对路过的台湾夫妇帮我们拍下了这张照片。他是谁？他也是日本战犯的孩子吗？不管他的身份如何，他一定是为促进中日友好关系发展的功臣，一个默默无闻的和平爱好者。他一直夸赞周总理的仁爱精神，我想这份精神也刻进了他的心里，流淌在他的血液里吧。当我正准备离开蓝山时，我看到远处的天边挂着一道亮丽的彩虹，不知道周总理当时是否也看到了雨过天晴后的彩虹。